中华输伊朗，火爆对干，都不满裁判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贝贝。那我今天来看世界杯，其实已经看了很多年。然后最支持的是日本队的符号，对。然后光华队，就是虽然很年轻，可是很有拼劲。然后陈哲宇加油。Hello， 我是小鱼，今天第一次来这边看球赛，感觉气氛很棒。光华队加油！中华队前一战惨败给美国23分，昨天出战琼斯杯三届卫冕军伊朗，全队试图重整战力和士气，可惜禁区攻守不如人，上半场就落后17分，加上守不住西亚第一小前锋巴赫拉米拿下30分，即使下半场追赶，第三节追到只落后6分，最后仍以64-75苦吞2连败。昨天两队都对裁判执法尺度不满，曾文鼎下半场被伊朗球员推了一把，引发双方人马对峙。中华队四人得分达两位数，林志杰、张宗宪和吕正如各有12分进账。球迷也到场帮年轻的光华队小将加油。光华队昨天出战主力休息的日本队，同样是年轻球员对决，日本队展现优秀的战术执行力，4成75命中率远高于光华队的2成42。光华最后以50-85苦吞3连败。上一战因练球迟到被禁赛的四人，这场都有出赛。陈泽宇攻下全队最高14分，林杰敏也有12分进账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